我们先从铁三角讲到的是会不会牵动的是国内的政局、两岸的政局以及国内的选情吗？我们先看到这个，其实一开始刚刚讲到说，顾立雄其实我记得1月初的时候，最早传说他可能降阶去接国防部长，那事实证明没有，而且蔡总统特意的把顾立雄还是 Q 出来，而且放在他的旁边，看起来地位非常的高。可是我比较好奇的是，最后接的是国安局长邱国正去接国防部长，是另外一个黄曙光，大家觉得总长去接部长的呼声很高啊。结果最后铩羽而归，有人说跟他的妹妹有关系，黄珊珊。大家觉得说是因为明年要选台北市长，而这个民众党可能会派出黄珊珊来角逐台北市，是不是因为这样子政治的微妙关系之下，在党内的派系之下，所以最后黄曙光铩羽而归，就是没有当上国防部长？彬哥，你怎么看这样的说法？其实哦，我倒不是这样认为，因为其实国防部长再来讲，因为他一定要找一个他能够信任的人。对，那对蔡英文来讲，他能够信任的人其实很少。哦，真的吗？因为他对军方的了解其实不深多。对，那民进党本来在对军方的掌握就不是很充分，所以他能够用的人就不多了。那我必须讲，他喜欢的大概就是严德发啊、邱国正啊这几个人，就是区这几位，所以你就会看到他会轮流的不断就运用这些，因为他只有这些人可以用。那同样你会发觉，民进党执政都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呢，他们的所有的官员都可以互换。对，这个我真的换，我本来以为一下发布了好多位置更换，就一看都是老面孔啊。就他们全部在玩大风车嘛，永远都是那些人不断的转来转去，转来转去，反正你坐我的位置，我坐你的位置，看谁抢到哪一个位置。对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你会觉得，难道民进党的官员都这么厉害，每个都是万能的，什么位置都是适得其所，什么位置都能够肩负重任吗？我根本不是这样认为，而是因为这就是民进党的风格。因为呢，他们也要用人，只用自己人。不听他话，他绝对不会用。那他本身人才又不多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只有这些人可以用。所以我就看到一个很离谱的现象，就是连陈明通都可以去当国安局长。陈明通跟国安到底有什么关系？我实在是，他从来就没有接触过任何国安体系。那跟军方也完全没有任何关联。他们现在给的借口是给的理由了，不能说借口，说是说因为陈明通通晓两岸的事务，然后所以他对这个两岸的管道有一些他自己的掌握，所以之后在接国安局之后，他就有新的一些脉络可以去掌握情资。这是什么乱七八糟的逻辑啊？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哦。陈明通要去接陆委会主委之前，我刚好因为朋友安排，我刚好跟他碰面喝酒。当时我们在喝红酒。然后喝红酒的时候，我就问他，因为我跟他不认识嘛，我就问他说：“啊，主委，恭喜你要上任啊！那可是小英执政，现在这个局势，你上去的话，你确定两岸之间会有办法吗？”他说：“啊，安啦，我上去就透懂了啦。安啦，他说他中国大陆那边非常熟啊，他上去中国大陆那边一定会卖他面子，很快就搞定了。结果事实是什么？”就事实他上去之后就一样啊，完全就是双方不动如山，连传真机的联系都没有啊，就整个冻结在那个地方啊。所以他上任，你看他上任这2-3年的，差不多3年了吧？对，3年多的时间，他当陆委会主委，结果是什么？结果是从头到尾，陆委会主委只有一个功能，就是负责去骂对方而已。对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而且我观察到一个，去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其实一开始陈明通。但我不知道维珍当时有没有在现场，就是说他其实一开始有希望说，这些所谓的大陆的小民，就是台商的子女，但是没有没有中华民国国籍的，可以回来。可是后来好像又突然受到压力改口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那时候就是吵的这件事情吵的就蛮大嘛，然后尤其是那时候又靠近开学的时候，就后来就大家都非常的期待，结果后来就直接一个大转弯。然后所有的人都落空，然后很多就是小朋友，包括像是还在台湾的家长，可能小朋友在那边，然后家长在这边，然后出来开记者会，然后家长还哭，所以那时候就是我对这件事情印象蛮深刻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他就是受到什么压力，或是说对，然后他实际的作用是什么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我记得那个疫情记者会上，一开始陈明通前一天是坐在上面，那可能讲了之后，隔天改了这个政策之后，陈明通不在上面，我记得好像就消失了。所以刚刚其实彬哥讲的说，重点你还是要看蔡总统，是对。那蔡总统是不是要看其他各派系，还是说他自己心中有定见？所以你做这个所谓的陆委会主委的位置，现在大家寄望着所谓说什么邱泰山他这个是微笑的老三吗？还是说他可能代表说可能两岸关系比较鸽派或什么？不知道彬哥你怎么看？真的换邱泰山会释出一些善意
给对方，对方会接受。邱泰山相对来讲比较没有那么鹰派，这是确实没错。可是你也不能因为他比较没有那么鹰派，所以你认为他摆在这个位置上，他就会能够做出好的结果，这是不太可能，而且观感非常差嘛。邱泰山他本来法务部长为什么下来，不就是因为官说疑云吗？虽然监察委员调查后认为他没有嫌疑，就完全无视了。可是问题是大家都知道嘛，现在监察院在干什么？现在监察院是民进党自己家开的啊，所以谁去调查都无视啊，这是很正常的嘛。那所以当社会都对邱泰山充满疑虑的时候，你这时候又把一个人又让他回锅，而且回锅一当就当的是陆委会主委。虽然我们大家都知道陆委会主委实际上谁去当都一样，反正就是个废物机关嘛，什么事情都不用干，就基本上就是让邱泰山去养老了。我觉得差不多就等于这个意思了。但是你觉得这样对对方对岸是递出了橄榄枝吗？这样对岸就会买单吗？不可能嘛，因为对岸要的东西很简单，对岸要的就是你至少要回到国民党时代的9·2共识嘛，你最少要这样。那蔡英文是绝对不可能回到嘛，所以我觉得蔡英文做这些都是白搭，基本上这不是做给对岸看的，这是做给谁看？你知道，这是做给美国看的。蔡英文其实从之前的谈话，之前元旦的谈话，到不是元旦，过年前的谈话，过年前除夕谈话，对。到现在的所谓的人事异动，表面上看起来好像是在对中国大陆释出善意，其实根本就不是，他是在对拜登释出善意。他其实要讲的非常简单，就是阿爸，美国爸爸，我真的什么都做了，可是对岸不理我啊，所以错在他，不是在我。其实他的表达就是这个意思而已。那至于蔡政府的官员，老实讲，什么官干什么位置，基本上都一样，因为他们都是傀儡。因为他们基本上整个内阁里头就是苏贞昌跟蔡英文说了算，那就是这样子。苏贞昌每天都要霸气来霸气去，他想换谁就换谁，想干掉谁就干掉谁，想要谁当这个位置就当这个位置。你看连罗秉成这么烂的人，他一样就让他去兼副发言人，不就这样子而已吗？你明明整个社会都认为这个叫糟糕透烂透了，结果我就是要让他当副发言人，你又怎样？他管你什么社会观感？所以他们根本不考虑台湾一般百姓在想什么，他想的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怎么样对拜登交差而已。那问题是拜登呢？你真的以为拜登是傻瓜吗？你们之前一直在嘲笑说拜登老人痴呆了，那可是拜登不管他本人聪明与否，他的团队都不是笨蛋，他的团队都是美国的精英啊！你以为你这样随便糊弄他一下就可以把美国耍得团团转吗？我告诉你，蔡英文你最好死了这条心，因为这是根本不可能会发生的事。对啊，这个我们看到刚刚在讲这个事情，也有人在分析，就有这种大风吹的做法，其实会不会你根本其实两岸还是不动如山，还是一样的冰冻的状况？但是呢，它可以做一个内宣嘛，就是说，今天我看到蔡总统其实去指南宫。好像也有讲一些谈话，比如说他说疫情的下半场开始要拼经济了嘛，然后呢拼经济之后，我就想到说，感觉起来包括了这个邱泰山他也讲说什么啊，旅行派飞机还不如两岸创造商机等等，感觉释出起来好像都是有一些善意啊，就是我要跟对岸来做沟通。可是刚才彬哥整个分析起来，看起来其实也就是说我做这样子，那万一这个内宣会不会就是其实只是为了可能明年或者2024的选举在讲说，你看这个两岸关系我有在试图改善的，这不是我这个单方面的。其实我老实讲啦，这个其实跟选举我觉得关系不大，你知道为什么关系不大吗？因为呢，对台湾的一般民众来讲，你对对岸是不是出善意，跟我要选谁有什么关系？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选谁当市长，选谁当议员，跟你对岸有没有释出善意完全无关。所以它很重要的，大概你要硬要跟选举扯到关系，大概只有一个关系，什么关系你知道？就是呢，因为选举的时候，每一次他都希望美国能够提供一些善意。如果美国这个时候能够发表一些相对重要的谈话，比如说最近有个大内宣，不就讲说哇，美国人来信感谢我们哦，在晶片上面出大力哦。拜托我跟你讲，这种信哦，每天都有。对，就是这一张啦。对啊，就是说现在我们好像就是王美花就是特别讲说，你看这个拜登的，包括拜登的经济顾问都亲笔写了一个信来感谢我们，就是说提供车用晶片，然后来宣扬说。你看，我们跟台美关系还是很好的啊！我告诉你，外交上最不值钱就是这种信，这种信呢，每天都是一大堆。反正呢，你只要给我一点好处，写信又不要花钱，又不用成本，
对不对？我就随便写信，然后下面署名一下，然后就送出去了。你看这样子，他就赚到很多利益了。这在外交上天天都有，我们自己也常干这种事，我们也常常写一大堆感谢函给人家，没有怎样。是的，那么去签个名就好了。是啊，他少一块肉吗？还少一块钱都没有啊。所以连这种东西都会拿来大内宣了。其实蔡英文顶多就是这样，他会希望美国人跟他有一些比较相对善意的举动，然后这些善意的举动啊，他到时候再外销转内销，再告诉大家说，你看我们现在跟美国爸的关系好得不得了吧？美国爸多么重视我们呐、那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对选举大概稍微有点帮助。那你说其他对2022的选举呢？我个人认为一点帮助都没有，因为这个内阁，你知道，我说真的，从昨天发布之后，只要我认识的，不只是同温层的，甚至连民进党内部自己人呢，都说这是在搞什么鬼。